的沉稳和水平。没错。一般小将他进攻欲望比较强，而且准度很高，嗯，欠缺的呢就是这种做安全球的稳定性，包括做安全球的能力。没错，我们刘莎莎今天让我们看到，他不仅只是一位强势进攻型的选手，而在防守当中啊也是很沉得住气，而且防守的功力啊也不错。哎呦，很悬啊！这个时候要是母球摔带，基本上可就无可挽救了。这个球形是说什么不能给手中球啊？对，是要给一手中球，基本上就没机会了。对，嗯，稍稍有了一点点运气啊，母球贴库。理论上左下方的底带呢是有进攻的线路啊，但是在这样关键的时刻是不是还选择稳妥，也叫延时，这杆看起来处理起来也是颇费踌躇。很关键啊，刘莎莎肯定是希望阻止住潘晓婷的跟他打这个决胜盘，嗯，因为如果一旦打决胜盘，潘晓婷又是拿冲球权，那肯定刘莎莎不希望看到。对，啊，这么来选择防守，能不能看到？嗯，很重要。嗯，这盘球双方展开了防守大战。对。在45秒的催促之下，非常困难啊防守。因为九球的防守确实是比较难，因为相对来说，在这个进球的难度上要少得多。嗯，可能在斯诺克认为这是一杆成功防守，在这儿可能就是人给你打下了。对，一号球能够看到整颗球，看看怎么防。哎，看力度。应该是被五号球挡到了，这个时候要是露出破绽的话，可能这一盘的胜负也就产生了。看一看啊，应该是没有延时了，45秒是必须出杆。嗯，刘少沙走路的节奏能看出来啊。对呀、啊，抓紧时间啊！哎，出机会了，出机会了，看一看啊，中弹可以下，叫二号，二号叫三号，有一点点难度。现在这个机会啊，应该说机会现在在潘晓婷自己的手里。嗯，如果他能把握住的话，球权可以对始终掌握在自己的手中，直到取胜。没错，如果说刘莎莎刚开始一路领先连赢四盘的时候，这个机会在别人手里的时候，那现在这个机会是在自己手里。嗯，中带弹一库，有一点点角度啊。二号、嗯、没问题，弹一库叫三号，三号叫四号，应该是顺理成章的事儿。啊，观众看得也很专注啊。对，这个比赛令人窒息啊。没错，我相信广大业余球手啊，包括业余爱好者啊，应该能感觉到紧张的气息。嗯，就您只要看懂比赛的话，肯定会感到非常的紧张。何况作为这个现在正在击球的这个选手，其实作为职业选手确实很不容易。嗯。而且又在45秒的这个催促之下啊，高杆，好的，哎，还好啊，球不能贴库。
打完四号球之后啊，能不能回到这样一个角度打五号，以利于他叫六号？没错，应该说五号叫六号还是一个难点。如果把这个难点解决，应该潘晓婷清台问题应该不大。是，嗯。还可以啊，角度出来了，很关键。其实这个角度，只要不要被这个八号球挡住就可以。哎，看一看，好的，非常到位，嗯。不要太直啊，太直。哎，还是确实有点直，嗯。轻轻推下去，哎，打一个定杆。八号球啊，要准度。八号球要准度，横过来啊，叫九号球这个左下角底带。八号球，对这个反角的八号球，看看能不能对保持准度。有了，好的，横一库，好，没问题了，啊，叫得非常好，比赛要打决胜局了。好的，很有戏剧性啊，嗯，这一盘比赛尽管潘晓婷开球之后呢应该说没有好的机会，但是在反复做安全球的博弈当中，对，最终呢还是年长11岁的潘晓婷，嗯，啊，笑到最后啊，8-8。跟上一场半决赛一样，同样是来到了决胜局，嗯，没错，这场比赛到目前为止也打了快2个小时了，应该说这场比赛的进度啊要比上一场半决赛要快，没错，尽管都是打决胜局，嗯，没错，应该说双方都没有这个大的失误，嗯，啊，应该说啊，上半区的半决赛在后两盘的时候双方还是有一定失误的，对啊，但是现在刚才这个球啊，这个很悬啊，这母球要摔带的话，嗯，潘晓婷几乎是要被淘汰了，没错，看看啊，应该说现在双方在同一起跑线上，但是因为潘晓婷啊拿着冲球权啊还有一个机会，上一场半决赛呢就是卡伦克尔在落后的情况下，没错，追上来8-8，他握有冲球权，最后他获得了胜利，没错，看看这次潘晓婷会不会也是这样的一种局面啊，卡伦克尔会是在决赛冲球啊很关键，现在刘莎莎有没有机会？首先，第一要看潘晓婷的冲球，嗯。主动权呢是掌握在潘晓婷的手中。哦，用了非常大的力量。哎，看一看，没有球进。也没有给刘莎莎留下打一号球的机会，对，一号球是被四号球所挡的，应该说啊现在是的的确确双方在同一起跑线，特别公平，对，运气没有特别青睐任何一位选手，没错，你摔一次带我也摔一次带，对对，掌握这个决胜盘冲球冲球权的潘晓婷啊，一个球也没打进去，嗯，而且也没有给对手机会，哦，一上来就要了延时，啊，选择推球，你选择推球为什么要叫一个延时呢？嗯，刚才明明我听到裁判说 extension，嗯，这个是不是还是刘莎莎这个比赛经验不够丰富啊，嗯，可能在观察的时候没听见裁判读秒，结果一看时间不够出杆了，啊，赶紧仓促你也叫了个延时，对，等于这次宝贵机会浪费了，应该说决胜盘，哎，看看潘晓婷啊，在